台中市东海大学路思义教堂是著名地标之一，也是国定古迹。不过因为有60年历史了，内部结构部分已经老旧，像是天花板漏水、窗户锈蚀等等。因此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就争取3000多万要进行全面的修复。四片三度曲面板组成的外观看起来就像岛之的船底。这是东海大学的路思义教堂，也是台中著名的地标之一。不过因新建太过于长久，内部结构出现漏水老旧的问题。最主要的一个部分是它会漏水，而且它的一些窗的部分都已经有一点锈掉了，还有它排水的部分有稍微堵塞。那如果这样子的话，可能对结构体会比较有大的影响。众人在教堂里面仔细观看内部的环境。路思义教堂新建已有60年，在3年前升格为国定古迹，但因年久失修，天花板时不时会出现漏水的情况，生怕遇到豪雨淹水，加上窗户、地板也都有部分已经老旧锈蚀，对于结构上更是影响极深。因此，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就争取3800万，要来进行全面的修复。我们必须要赶快把这样的一个文化资产的保存、古迹的保存做最妥善的处理，所以今天文化部也全力都支持，所以同意了这个3000多万的修复，在他60岁生日的时候给他这个重新来给他装修一下。除了进行天花板漏水工程，也会一并将排水系统汰换，并进行空调上的调整。修复就是把屋顶的那个漏水的那个问题解决，然后让通风口持续热空气往上升，可以跑得掉哦。那我们也加了几根新的排水管，当做一个保险呐。工程预计今年11月开工，明年12月完工。届时修复完成后，不仅能够看到路思义教堂崭新的一面，也能够让台中的文化资产得以保存。